这里是北戴河于田七里海度假区，一个集吃喝玩乐于一体的海滨度假小镇。这里拥有得天独厚的自然风光和海滨优势。无论你喜欢享受宁静的浪漫时光，还是喜欢非常热闹的人间烟火，在这里都可以得到很好的体验。这个于田七里海度假区最大的特色是夜游，每晚都可以观赏精彩绝伦的各种演出，而每到周末，这里还有精彩绝伦的烟花表演。我这次来北戴河住在了于田七里海度假区，就是奔着它周末的这场烟花大秀表演的。我也特意用无人机拍摄了这里整个的烟花表演，非常美。也希望能够看完整个视频，支持一下。北京站。周末这2天准备去北戴河那边度个假，拍拍视频。本来想和唐伯虎一起去的，结果他有事，只能自己去了。去北戴河除了自驾，其实坐火车非常方便。这是北京火车站，坐火车2个小时直达北戴河。火车票只有40多元，所以周末去北戴河的人非常多。不少人只能买站票，一路站过去，所以周末想去北戴河的一定要提前买票，2个小时直接到了北戴河。北戴河的火车站非常漂亮。于田小镇离北戴河的火车站有40公里，没有公交车，打了辆车70块钱到了于田小镇。今天晚上就住在于田小镇的小院里，因为今晚有一场烟花大秀表演。这次选择住在了于田小镇的别墅小院里。这里的管家非常的热情周到。猜猜是什么风格？我看一看。小院里的房间都比较大，这种楼上楼下的都够住一家子了。不错啊。这里的房子都是可以购买的，购买之后先交给这里的公司统一出租管理。这种小院的房间，周末对外的租金都要1-2千元。下午休息了一会儿，到小院里飞个无人机，先从空中整个看一看这个于田七里海度假区。很多游客为了方便，直接把这个度假区简称为于田小镇。严格来说，这个于田小镇是一个北戴河的湿地公园小镇。小镇的环境还是非常漂亮的，也算是一个4A 景区。从空中看下去，下面是一片锦绣田园风光。这个是新建不久的一座灯塔，晚上的烟花表演就在这个灯塔下举行。很期待晚上的烟花表演，到旁边的几个小院来参观一下。和风四季。小镇里除了有5星水准的酒店之外，有不少这样的独立小院，充满了异域风情。每个小院风格都不一样，而且每个小院都有独立的泳池。当然，小院的价格比酒店还要贵一些。这个于田小镇主打的旅游特色是夜游，其实白天也有不少的游乐项目。我们去到小镇里的锦绣田园里看一看，很多家长带着小孩在这里体验插秧，还是真的秧苗。这边游玩的项目还挺多的。这里是钓虾、钓蟹的场地，玩的人还不少呢。感觉这些大虾都在睡觉，我还真钓上来一条。猜猜钓上来的大虾几块钱可以拿走？逛到半路，突然下起了小雨，好在路上有很多休息避雨的亭子。这个瀑布下方是个捕鱼的地方，玩的人也不少。很多人玩得非常悠闲。
而且整个小镇里环境都非常的优美，河边的大水车，漂亮的拱桥，都是拍照打卡的好地方。6点多钟，小镇变得热闹起来。游船码头，很多游客在这里游船，甚至打起了水仗。这个于田小镇京津冀3个地方来的人都很多。好像一条船里是天津的，另一条是唐山的，好像并不认识，但是打成了一片。反正也是夏天了，玩玩水也挺热闹的。岸上拍照的、看热闹的也很多。今天真舒服。这个小镇里面吃饭还是非常方便的，感觉有好几条美食街，有全国各地的各种美食小吃。其实景区的大门口也有一个海鲜平价的大市场，里面还有各种快餐。而景区里面的美食街主要是特色美食和小吃，小吃的价格还可以，不算很贵。这是我非常喜欢吃的牛杂。羊肉串3块钱一只。美食街里拍照的美女，造型各异的餐厅，把整个美食街打扮得非常漂亮。从傍晚开始，景区里各个表演场地都开始了表演。这是刚刚结束了一场魔术表演，看的人也不少呢。火烧云，来到河边，满天的火烧云。河里坐船，悠闲地欣赏两岸风光。这光线真的太美了。在这里着古装拍照的美女非常多。看看门口，拍个门口。来到景区大门口，从这里拍一拍。大部分来于田小镇的，尤其是旅行团的游客，都是傍晚时分才来这里。灯亮了，因为这里晚上非常漂亮，而且每晚都有非常精彩的各种演出。可以说，在整个秦皇岛北戴河一带，晚上这里都是最漂亮的。看看这里的景色，如诗如画，仿佛天上人间。从这个角度来欣赏一下晚上的于田小镇。和白天相比，这里仿佛换了模样。锦绣田园上流动的光影，从空中看，夜晚的小镇太迷人了。景区里的盛大演出已经开始了，没想到人这么多。从空中看一看这个幻境之桥的表演。这个演出已经结束了，结束后从水面上升起一座幻境之桥，游客从上面走过。
这个幻境之桥是一个大型的表演，不能错过。我以前拍过一次。小镇的夜晚非常迷人，每个角落都很漂亮，很多漂亮的桥，游船穿行其中。确实晚上更漂亮一些，而且晚上的精彩演出一个接一个。稻草人、雨人，你们是我最熟悉的朋友，在愚人日记里，我天天和你们相见。这个是大型魔幻水上实景表演《时光》。时空之门感应到了你的心和那份勇敢，那就让我们唤醒时空，开启愚人。如果住在雨天小镇里，这些门票、演出、早餐都是含在里面的。如果不住在这里，只要买一张门票过来看就可以了。稻草人、雨人，尤其是周末，这里的演出加上烟花表演真的太超值了。谢谢你们。从空中看一看这个演出的剧场，非常大。我个人也非常喜欢这个演出，大气磅礴，场景非常的宏大，一定不能错过。小镇里的演出从晚上7点到10点不间断的演出，一个接一个。演出场地不同，按照时刻表去看就行了。现在来到的是渔火的表演场地，这也是一个大型的表演。感觉这个于天小镇为了打造北戴河的夜游工程，真是下足了功夫。据说整个景区的开发投入是40多亿。现在到了我最期待的时间，9点半烟花表演。这个烟花大秀表演只有每周5、周6和节假日才有。一起跟着我来欣赏一下这个于天小镇的烟花大秀表演。我这次还特意用无人机来拍摄这个烟花大秀表演。这个烟花表演真的是耗资巨大，太精彩了。
精彩的烟花表演结束之后，还看到了一场专为端午节准备的大秀表演。据说这个大型的表演在端午节之后也会变成常态演出。端午节就要到了，这里还特意准备了龙舟表演。10点多了，还有不少人在看这里漂亮的龙舟。这个巨大的龙舟足有几十米长。看来端午节这里会变成一个非常热闹的地方。如果真的想在端午节期间来这里休闲度假、看演出、看烟花表演、看龙舟，一定要尽早准备。其实我已经来过很多次北戴河了，但这个于天小镇还是给我留下了非常好的印象。所以周末或者暑期想来北戴河游玩的，可以在这里体验一下这里的夜游，看一看这里盛大的烟花表演。